啊，我跟大家讲是能够出来溜溜弯，感觉实在是太棒了。那今天呢，是我回到国内，可能是第一次啊，在这个镜头当中，在户外的方式，就是很正式的那种跟大家聊天。我记得上一次好像是我回到了30年前的家，35年前的家，跟大家伙在那边唠了一下。然后现在呢，这边其实就是我这个现在所居住的地方。这个位置呢，之前很久啊，以前的 vlog 里边有。那现在为什么又带大家又来到这个地方呢？我不是介绍风景来的，我跟大家说，这个地方自行车过不去了。本来我想是穿过去，然后到那边有一个篮球场，我可以看看他们打篮球，因为我现在的身体状况还不允许我打篮球，但是我想看一看。可是呢，现在我过不去，我骑这个自行车呢，可能等一下需要绕一圈。就是我们这边的公园其实在改进，像很多那个细节，从一开始到现在经历过这么多修修改改，我觉得现在是非常合理的。以前真的是可以看到这个公园里自行车窜来窜去的，那河边那边呢，就是已经完全禁止自行车过去了。但是我今天骑的自行车呢有点贵哈，就是这个东西我不敢下放，万一丢了啊，我是有点担心，我怕它把它丢掉，所以我一直把自行车就放在旁边。唉，然后这几天的空气在我们这边跟前两年相比的话好太多了，所以我感觉很舒服。前几天刮大风的时候，那个时候就是超级冷的时候，有寒流刮大风，那个时候我们这边蓝天白云，我感觉舒服极了。哇，这是我的家乡。可能跟大家这个很熟悉的观众这么一对比的话，为什么现在后边灰蒙蒙的，之前看的都是这个色彩斑斓的，因为这个气候环境的这个不同，还有这个大家也要开始习惯一下，未来我拍的很长一段时间的视频呢，背景呢大概都是这个样子的。所以说中国片正式开始的同时呢，那北美片就暂时告一段落了。那可能有人会问，你以后不再回去了吗？不再去美国了吗？这边呢先告诉大家一下，当未来我们全球的疫情过去，没有疫情了，生活一切正常之后呢，我们还是会回归到最初的那种感觉，我会继续带大家全世界跑来跑去，这是生活嘛，对吧？走，我们骑自行车去那边看看他们打篮球。今天呢，我就不进去打了，因为昨天晚上刚健完身。我后来问了一下我家里人，包括我咨询了一下，我们城市竟然没有一个特别好的就是室内篮球场，就是那种公开型的。所以我上次我去打篮球呢，是去一个体育学院，然后找了一老师打了一会儿。后来我们这边好像还有一个地方有，但是据说现在不开门。也想想我们这个城市没有一个地方可以让我很开心的打篮球，或者说可以在室内打篮球的。那就是正因为如此呢，我不是之前去美国吗，去完美国之后，那边只需要一个月花$28就可以去健身、游泳、打篮球，就那种生活设施呢，确实实话说对我的这个生活的环境选择上还是有一定冲击的。因为我喜欢做的事情其实就很简单嘛，就打打篮球、游游泳、健身。那现在健身、游泳我都实现，就打篮球这个不太好弄。现在我们城市外面的气温大约哈，只能说个大约吧，-5-6度吧。原本我今天计划的是开车去那个健身房去健个身什么的，但是今天是限号的时间。我们家这个城市呢，颁布了这个限号，从2021年的1月份，一直限到2月底吧，大概是2月中旬。其实从上个月开始就已经开始限号了。那限号的理由呢，是因为这个环境污染啊，就是不是拥堵啊，就是这个为了防止这个大气污染什么的。所以你看哈，我这个今年回来之后，为什么就大力推广这个新能源车呢？我作为一个自媒体人，之前是做科技的，后来做生活分享，今年呢，我就想把这个倡导开新能源汽车这个当主要的事情去做，就是
因为只有这么做的话，人们的生活呢才能逐渐的改善的同时，环境的问题也越来越好。实话说，这一个月限半个月的这个号出行真的非常困难，非常不方便。所以我当时从美国回来之前就定好了，一定要在回来之后尽快的自己订一辆这个新能源汽车，一定要去做这个事情。其实我们家这城市越来越多的新能源车已经出来了。我2015年回来那会儿呢，我们家城市的污染年特别严重，真的是每天咳嗽。那今年回来呢，污染就没有那么严重了，就是因为这个新能源车越来越多了。我可以看得到新能源车对我，就是我这个城市这生活的改变是多么的巨大。那这是太好的一件事情了，一定要去做。最近这个气温啊，-10几度，这个实话说，你说这个骑个电动车吧，真的太冷了。像我家里人都这个年纪大了，你让他们出去骑个电动车挺困难的。我自己倒无所谓，但是现在你说老妈现在也是每逢这个时间段，一个月忙一天休息一天，忙一天休息一天，有的时候真的是因为限号呢限制了很多出行活动。我刚才下楼的时候呢，正好碰到一个外卖小哥，然后他给我撑着电梯，因为那个时候正好我们是一个楼层出来的。一般来说外卖小哥呢，哇，我的风好大呀，我的摄像机差点吹飞了。一般来说呢，外卖小哥呢是需要很快的离开的，他为了我还撑了几秒钟电梯，我觉得他并不着急。后来我在电梯里就跟他聊，我说今天冷不冷，他说今天是真的冷，他说他送餐这么久，今天是第一次让他冷的都不想送餐的一个时间段。我就觉得挺不容易的，真的今天是真心不容易。我的手在外面戴上几秒钟都特别冷。当然了，我说这个呢，可能很多住在东北的朋友根本就不以为然，觉得这不是什么事儿。但是对于我们住在这个华北地区的，并没有，就是这种冷度还是不是很常见的。很早之前我不想回来的原因之一，就是每次到了冬天呢，我们这边烧巨多的煤，烧巨量的煤，然后呢煤呢就把空气污染特别严重，我就不想回来。但是最近这一段时间也是限行是有帮助的啊，要说一下。然后煤呢也烧的少了，新能源车越来越多，我觉得我们家这环境改变是非常大的，非常大。 OK， 我要再次强调，但是冷的时候真的应该人人可以开上一辆比较普通的新能源车了，这是我今年想做的事情，把新能源车呢推向给我们中国所有人，好不好？大家肯定猜不出来我现在在干嘛。